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7月26，诗篇48篇90安尼讲：上帝啊，伫你的殿内，阮少念你的慈爱。三甲来祈祷，互阮少念你的慈爱的天父，阮感谢你，主啊，你是监察阮的心，听阮的祈祷，赦免阮的罪的真神上帝。主啊，你是满有慈悲怜悯、赏赐永生的愿望，阁有丰盛稳定的疼痛天父。主啊，因为你是阮的大牧者，是阮的保护甲帮赞，是阮的倚靠甲引带。主啊，阮要跟对你的脚步来行，因为有你的同在，阮就无惊。主啊，生活中充满济艰苦忧愁，心内满是苦闷孤单，无人通了解甲帮赞。主啊，总是阮要到伫你的殿内，少念你的慈爱，因为你的慈爱永远甲阮伫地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耶稣听你，赐